再有这种简单的活啊，可别往我这儿寄了，挣你这个钱呢，我有点不好意思了。这是一个大众4S店呢给我寄过来的音响主机，像这种主机啊，他们每个月都给我寄过来几十个，毛病啊基本上都是一样的。这个钱啊我也挣够了，今天呢我就把维修的详细方法啊全网公开，以后啊你们就自己整得了。这个呀是一个大众 RNS510的主机，大众全系装的都是这款主机，故障率非常的高。咱们先看一下这个车的故障现象。这个主机啊现在通电之后呢，只显示一个大众标，所有的操作按键呢没有任何的反应。像这种毛病啊，花几千块钱给车主换个主机啊，确实犯不上。其实呢，就是因为这个主机里边啊，系统数据丢失导致的。咱们只需要一张光盘就可以解决问题。刷这个数据啊，我们需要进入工程模式。首先呢，我们同时按住这4个按键，好了，再按住这3个按键，给它按住。好，屏幕上现在显示这2条杠，就证明已经进入工程模式了。咱们现在啊，把固件光盘呢放到主机。好了，现在已经正在读取光盘了，主机的版本信息啊已经读出来了，我们选择确定。现在呢正在刷写数据，等这几个进度条啊从头走到尾全是蓝色，刷到100%，这个主机呢就已经修好了。数据已经刷好了，咱们现在啊再通电测试一下。好了，现在已经开机了，我们输入密码。好了，已经进入主界面了，咱们来试一下其他功能。操作按键呢，一切正常。我们再试一下声音。好了，现在声音呢也一切正常，没问题了，这活搞定。老铁们看明白了吧？就这一张光盘，剩下的全是自动的。那你说下回遇到这种活，你是不是自己也能干了？ Nice。